偷偷用监控下蛋。嗯。嗯。干嘛呀？你干嘛？好，走了。一会儿。喂，我在楼下跟你打游戏呢。不能回去啊！我得那个到榜一啊！我得关关的。多少钱到榜一？我算你钱，你快回来！哎呀，不用，凭实力刷，1分不用花。你拿着那个，你上来我跟你好吧，跟你一起玩，你快回来！不是，大梅，你这是睡觉睡糊涂做梦了吧？不是，我跟你讲，我来睡觉，我的前面不会只有拐分，你快点！对呀，那我赶紧回去找找啊，等会儿啊。你有病吧？我都进屋了，这屋里没人呢。我真没逗你，我跟衣服俩在屋里，啥也没有，光秃秃的。去哪卡来了？去哪儿了？回家。